成为 Vogue 的 Cover Girl 一直是许多人的梦想，就像一种保障名额，把人捧红，也为这些当红的明星记录着完美的一刻。随着新时代来临以及国片的起飞，我们渐渐感受到一股骚动，一批快要萌芽的新巨星即将诞生。这群人面对演艺事业的态度和旧有的世代截然不同。本期的 Vogue Cover 有杨景华、曾佩瑜、张钧甯、张蓉蓉、郭采洁、柯佳嬿、郭碧婷、林依晨、陈怡蓉、关颖等十位新生代女星，各有着不同的风采。也许现在不是 superstar， 却有 oncoming 的 icon 趋势。